第6节一共有18个动作。71单边，72云手，做3次，第1个，第2，第3。73单边，勾手转身上步推掌。74高探马，根部翻掌，虚步推掌。75左穿掌。76转身十字蹬脚，扣脚坐腿转身抱手，分手前蹬腿。77搂膝打锤，上步搂手向前冲打。78上步蓝雀尾，捧捋挤按。79单边，80下势，屈蹲扑步穿掌。81上步七星，虚步架拳。82退步跨虎。83转身摆连脚，捻脚上步左穿掌，坐腿摆手拍脚。84弯弓射虎，右前方落脚上步，摆手握拳双冲拳。85进步搬拦锤，左拳变掌，搬拳拦掌，弓步打拳。86如风四臂。87十字手，扣脚转身撇脚分手，合抱收脚，开立步，两手环抱于胸前。88收势还原，分手垂落并脚，还原成预备姿势。把这一节的几个动作的要领再讲解一下。新动作有左穿掌，再次出现了穿掌的动作。如果说我们单边下势的穿掌是从下面去插进对方的裆部，那么我们这个穿掌则是向对方的喉部戳穿，力点在指尖。这一节还出现了2个新的腿法的动作：十字蹬脚，向前蹬，两手向侧撑开，手脚成一个十字形。我们前面出现过蹬脚，左右蹬脚，腿法是一样的，蹬踹对方，但是手的配合不一样。前面出现的都是前面的手和脚上下相对，眼看前手。这次出现的是眼看前方，蹬脚的方向和手的方向成十字。练太极拳的时候，眼神要和你的动作协调配合，一般是眼看前手，
看你的攻击的那个手法，或者是眼看前方，切记低头弯腰，学艺不高。第二种新的腿法是摆连脚，退一步，跨虎，捻脚转身，脚跟捻转，脚掌为轴，右脚脚跟为轴，脚尖外撇，左手收到腰间，又是一个右手压挡，左手前穿，方向正西偏北，然后两手摆到右侧，收脚打一个外摆腿。这种腿法是脚摆成一个扇面形，摆成一个弧形，用脚外侧去攻击对方。我们武术叫做外摆腿。外摆腿的过程当中，手连拍2次，拍击脚面叫做双摆连，单手拍击叫做单摆连。这一节还出现了3个新的拳法的动作，一个叫做搂膝打锤，蹬脚以后脚跟落，脚尖外撇，转腰挥臂，搂手上步，右拳收到腰间，向前直打，高与当平。这个动作也叫搂膝指当锤，所以拳不要过高。第二个拳法的动作叫做上步七星，虚步，两拳成十字架拳，这是出现的一种新的拳法，迎架防守。第三种拳法是摆连以后，落脚，两手向右摆动，握拳屈收，向左前方双拳出击，也是向前冲打，上拳停在额角前，下边的左拳对准自己的鼻尖，弓步方向正东偏南，冲拳的方向正东偏北，但是步行还是弓步，不要扭腰扭胯成侧弓步。这个冲拳和斑斓锤的指当锤的冲拳不同，而是拳眼斜向下，两拳都是拳眼斜向下，叫做反拳，双拳反冲，不要做成架打，而是双拳绕打。还有一个新动作，退步跨虎，撤步以后两手分开，一高一低，向外撑开，手心都斜向外，外形动作很像白鹤亮翅，但是白鹤亮翅是横掌以后一个上提一个下按。退步跨虎两手外撑，也是一个分开对方的进攻的动作。